Hello，各位观众好。所以，可能大家有留意到自己的那个银行线上过账啦，或者是线上银行一些线上的活动啦的那些服务啦。现在是会那种要成功交易的话，基本上是越来越安全了，会被发现到呢？然后就因为更加安全了嘛，所以它的那个便利性就变低了。我相信大家可能有最近有去使用你这个线上的那种银行服务的话，会发现到这个问题啦。甚至到一些好像电子钱包也是会变得比较严格了，好像说到他选购电子钱包。现在也是需要，登录的时候也是需要，脸部去扫描啦。所以是，然后甚至就是可能讲哦，有一些那种服务还是需要你再扫描的你的脸，就每一次都要扫描一次那样子了，所以可能就变到更加安全，我觉得是更加安全啦。可是就是。换句话说就是那个公司就可以得到你更多资料了。其实也是有好有不好啦，就是你资料给了他，他可以为你更加安全的服务，就很好啦。可是就是万一他落在可能他公司里面有所谓的内鬼啊，或者是他公司是属于是你弄，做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啦，就是我没有讲什么指定的公司啦，就是讲假设有一天你选择的那个机构、那个公司是是这样不小心有那种所谓的那种个人资料泄露啊这样子啊，你的基本上你的就是包括你现在的那种更多资料啦，包括你的脸长什么样啊，然后。那种更多资料给他这样子，所以这个事也是有风险的，你用什么都是有风险的。所以讲回银行啦，所以现在因为之前的那种所谓诈骗集团啊，就骗了很多，基本上是不只是东南亚之外，可能东亚或者是中国或者等等其他地方啊，也是很多那种国际的诈骗集团。成功将那些人，就是我们普通就是我就是不管什么人都好，就是变都可能就会被无端端银行的钱会变不见了啊，变少了啊，就被骗走啊。所以这些都是主要都是透过线上交易啦。所以可能那时有人会觉得就是。反而是那种去那种银行啊，去取钱啊，去那种ATM 去取钱啊，或者是用那个支票来去过就付费啊付款啊，会更加安全了啊。当然现在也是这些比较传统方法是比较安全了啊，可是危险性就另外一方面了啊，就是可能你取钱，你钱在你手上。在你身上就可能会有被打劫的机会咯，但是这个几率可能会相对比较低啦，除非你是被盯上了这样子啦。然后所以讲换着线上交易呢，也是如果你被盯上了，也是风险都蛮高咯，就一样啦，就线下线上被盯上的话，被可能某某骇客盯上的话。并没有可能身边人就有不好的意图的那种，就被盯上就肯定是我相信是应该是肯定会几率被骗的很高了，所以现在银行跟政府啦，为了国行啊，就为了避免这个情况呢，就是。避免那些比较属于是 random 了，比较就是可能那种诈骗集团随意的就是可能从他们可能
从不懂那里拿来的那些个人资料，可能他手上有你的姓名啊，有你的身份证号码，有你的电话号码啊，或者是你用的什么银行啊，这些东西呢，他们是可以用这些资料来去，然后去找到联系你，就可能就是想好一些对白样子，一些可能考虑到怎样去骗你的那种话术啦。来去从你身上可能得到一些可能密码啊，就是你登录银行账号的密码啊，或者是你的一些银行的那种你的资料啊，这些我觉得是应该是不难拿到了。如果你是自己是一个有就是不会将这些资料随随便便给人的话，我相信是可能他可能不法试图已经是从。可能从不懂那里哪来的资料，你的资料这样子，然后过后还要骗你的，就是可能骗你那些那种交易，就网上交易那些就是认证的那种可能号码啊，就可能透过 SMS 短讯来知道那些就是那种 code 啦，那种可能5位数的那些6位数那些数字啊，然后才可以成功交易了，就线上交易了。所以现在是银行嘞，基本上是废除了这个方法了。就是我看到我自己用的都是，废除了这个方法，就不要透过短信来去提供这些数字啊，这种验证码啊。是透过手机的那个应用，他们自己银行的应用来提高那个被盗取验证码的风险了。基本上这些不是一个密码啦，是一些只是可能要他你一要进行线上交易的时候呢，他们需要认证的时候呢，就可以他们就从你的那个应用那边呢。跳出一个 pop up 啊，跳出一个窗口啦，就跟你讲哦，这个东西你是认证还是不认证这样子，就 yes or no 这样子的，是跟否而已啊。所以这个呢，相对来讲，我觉得是相对来讲，相对短讯的认证码是更加安全了，因为有人说就是透过短讯得到验证码的话呢，可能就一就是。那个诈骗集团要诈骗你的人，他是可以联系你，然后就是用很多，就是那口述啦，来去那种话术啦，来去就跟你就告诉你，要你讲出那个号码给他知道，这是第一个方法啦，他们偷你的这种验证码的方法啦。第二呢，就是有人讲是可能从那个电讯公司啊，那边有内鬼哦，这个我觉得是，第一个方法是更加可能的啦，第二个方法就很难避免哦，这个东西，因为这个真的是看你好不好踩，真的看你好不好踩而已啦。然后第三就是，也是第三那种诈骗集团是可以可能。不懂用什么方法去骇客你的手机，然后就可以从那个 SMS 就短信那边，知道你号码样子咯，那个验证码咯，哦，这些就看他们怎样去做啦，可能就诱导就是那个受害者就是去下载一些另外一个应用啊，骗人应用啊，然后从那应用那边，他们是可以得到一些授权的啦。就授权那个，那骇客去做一些在你手机做一些东西，就是基本上就骇客你手机啦，骇客你设备啦，就这样子了。所以就是 so call 会比较安全点啊。现在的这个透过银行应用去认证一些交易，可是我觉得就是现在人工智能。现在在发展中，然后还有很多进步空间呢。我觉得这个方法呢，我觉得是还是会被破解啦。
但是你想怎样破解，这个就是有待那些不法之徒要怎样去做咯。我相信是他们能做啊，很多东西。以前也是没有线上交易的嘛，他们也是想到怎样去骗，怎样去骇客啊，你手机啊，怎样用口述来骗你啊，拿到你一些资料啊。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觉得是有一天还是有机会骗到了。虽然讲就是虽然讲现在目前来讲是感觉上线上交易啦，我觉得是那安全性还是比线下好了。你目前的那个安全性啊。哦，因为毕竟，你自己去提款机拿钱，或者银行拿钱取钱，我觉得是，也是第二，现在来讲是第二安全了，然后跟写 check 那些啊，也是第二安全了，那支票那些，我觉得是最糟的就是，用卡啊，银行卡那些啊，信用卡啊，因为你现在我们过账去交易的话，我们只是需要得到那个卡的。那个卡号啊，卡的号码，然后跟后面的验证码，就基本上是过到账了，或者是一些银行卡是直接一 touch 一碰就碰那个就是要给钱那个一个设备啦，基本上已经可以过账了。哦，就好像现在我们那种高速公路也是要过账，要过路，要给过路费，基本上也是。相信也是一碰一碰就可以过账那一种了，所以更加我觉得是更加危险了，哦，所以是我觉得是这一方面，银行卡这一方面，信用卡这一方面真的是要银行需要做一点东西了，我觉得是这个蛮危险的，哦，所以这一些我们这种情况呢，我们只能就将你的风险减低了，就是可能将你能每一天。的那个交易的那个金额调低了，就可能可以透过你的银行啊，或者透过你的线上的那个银行的网站那边去那设备那边呢，设置那边呢，去调将那个每日交易的金额调低咯，这些是我觉得是假设你真是没有怎样用你的银行卡。信用卡的话，这样调到越低越好，我可以这么讲了。就你需要，要花比较多钱的时候，你才自己又再去调高那个 threshold 啊，那个limit 啊，哦，这样子而已啦，就只是比较麻烦一点啊。就是你麻烦越麻烦的东西，基本上相对来讲就是越安全了，越方便的东西就可能会就会方便你自己，也是方便那个骇客啊，也是方便不法之徒啊，也是道理是一样的。所以你讲现在银行啦，基本上我们对我们这种银行用户啦，基本上很多时候好像我们需要解决一些安全性的东西啦，好像我今天也是忘记了我的密码之类的东西啊，那种security question 那些啦，就是安全那种问题啊，然后你要给一个答案，然后你只有你知道那种问题啦，那种问题跟答案啦，你这个两个都记得啦，然后有些银行是要你会提供三个问题，然后你需要三个不同的答案，这个我觉得是这个是也是蛮安全一下啦，就只要因为毕竟不是每一次都需要写到需要回答这种安全问题啊。就这个我真的忘记了，因为太久没有用了。所以他们就是银行会问你的名字啊，来去验证你是不是是不是那就是本人呢、啊？问名字啊，问你的身份证号码啊，问你的那个持有那个账号的那个名字咯，你的姓名啊，或者是你有还有其他人跟你联名了，必须要跟他们讲咯，然后你电话号码那些啦，所以这些东西呢，我觉得是，不法之徒也是可能可以透过不同的管道去得到你这些资讯啦，我相信啦。所以讲有一些人来讲，你需要可能讲有一些人就是知道你的那个银行账号了，
也是有人讲是最好是不要给人那个银行账号，尽量啦。所以你讲，如果你是做生意啊，或者是平时需要将你的那个银行账号给人的话，那个号码来给人，就是要给人过账的话，就风险就肯定越大了。所以你自己要定期要更换那个有一些生意人是这样定期去换的，或者是用自己的方法。将那钱拿出来，就减低了风险了，就可能短时间将里面的钱拿出来哦，然后就是那个过账人是可以知道你名字啊，可以知道你的那个银行账号啊，或者是他自己本身是会跟你拿电话号码，然后刚巧你那电话号码就是用于这个银行的那个就那种就是你给银行的那个号码啦。就基本上是，如果你是这些，就是银行在你需要认证的时候是会需要东西啦，所以你这个东西可能就是很容易就是，轻易就给不法之徒或者是要骗你的人就已经知道了。我觉得是，就是这些地方，我觉得是需要去关注的东西啦。所以我觉得从这里啊，就是你的名字、你的身份证号码。持有人的名字那些，或者是你的，一些死掉的东西呢，你是改不了的嘛，你只能改变就是可能电话号码啊，可能你的电邮啊，那种电邮的那地址啊，这些可能是银行来去验证你的那个资料啦。我觉得这些你可以就是，刚才讲电话号码，你可以就是自己，有自己你自己去买一个，就是只是为了应付这些所谓的可能你需要比较安全的东，就是关于钱的东西啦，或者是一些你比较私密的东西啦。你就是专属用那个电话号码来去，就是作为一个联系啊，作为一个认真的一个就是怎样讲啊，就是那个电话号码就是只是做可能银行东西啊，等等私人东西啊，哦，或者是你觉得很敏感啊，你不想给人那么多人知道的东西啊。你就用那号码咯，就毕竟你可能平时人家联系你那个号码肯定是很多人知道的嘛，就最好是不要让那么多人知道咯。可能你会麻烦那，就是万一你要短时间要给钱的时候，你那是那电话号码跟电话，因为现在透过那个银行那个透过那个他们银行的那个应用的那个验证呢也是。只是绑死一个手机了，所以你的手机也是也是只是一家可以来去验证而已啊，所以是的确很麻烦的，所以你手机跟手机号码，最好是不要让人知道啊，或者是平时不要带在身边了，这是最安全的啦。但是如果你是平时就是要立刻要付费了，立刻要一直可能平时都，不间断都会要付费啊，要给钱的样子啊，要过账，要线上要处理一些银行的那种服务啊，你只能透过你就是平时用的手机咯，那个就相对可能讲相对没有这样安全了，如果你讲另外用另外一个号码，另外一个手机是。我觉得是更加安全的，但是会比较麻烦的，的确是会比较麻烦，但是这个比较安全，所以就看一下自己会不会那么好彩啦，就那么不好彩就被盯上就我也帮不了你啦，那个你只能就是可能讲将你的钱就尽量是转去另外一个户口啦，会比较好啦。所以今天视频就差不多了，所以喜欢我视频请按赞、分享和订阅频道，谢谢大家。